过来帮我把这个收一下。那工具箱好重啊。喂，哎，你好，我是那个11栋2单元2802的业主，就是水表和电表，就请他们过来查一下，可以吗？因为我这边房子租出去了，然后再做交接。这些上它有使用，你可以把指纹设进去。然后那个屋还有一个这个，你可以在床上手遥控那个灯，这是地暖的控制，这个是那个。买房子那会儿，其实为了孩子上学嘛。这个卧室。因为我老在外头。在家一住，待上最多3-4天到一个礼拜就出去了，所以这1-2年都没有正儿八经的在这边住过。我说我自己住的时候都没收拾这么干净。再见，就要1年后了。哎呦，我看一趟都搬不完呢，房车都装不下了。每个月我有6-7千的那个月供嘛，一直都有。通过那个出租房子，然后我就没有月供的压力了，那我不就是又自由了很大一部分吗？新装修的家刚出租，罗静和男友王斌就住进了房车。依靠房车生活，这是一个浪漫而又艰难的决定。她是中国首位完成14座8000米山峰攀登的女性登山家，以及首位登顶马卡鲁峰、道拉吉里峰、甘城张家峰、加什布鲁姆一峰二峰的中国女性。大家好，我是罗静，我是从2002年开始接触户外，很多年的徒步登山穿越啊这些的经验。如果说是8000米的话，是在2011年，是在尼泊尔的马纳斯鲁峰。最初那会儿登山倒是歪打正着吧，就是一个是喜欢，哎，觉得那个爬雪山那种感觉不一样，然后中间辞职了，完全为了登山，所以就定了个计划，3年，结果3年之后又3年，这不就8-9年了。从2011年完成第一座海拔8000米以上山峰开始，短短6年。罗静就成为中国首位登顶13座海拔8000米以上山峰的女性，她离14座海拔8000米的攀登计划仅有一步之遥。海拔8000米是人类的生命禁区，氧气含量不到海平面的1/3，严酷环境摧残的不仅是身体，更是对意志的打击。我差一点就放弃了。攀登10年，她成为首位登顶14座海拔8000米以上山峰的中国女性。但罗静对登山的理解早已超越这一头衔。自己好像对这个所谓的14座，对一个荣誉，我没有在意。登山这个事情，它重塑了我追求自由的那种生活。然后2020年11月份，我就把北京房子卖掉，卖掉房子第一件事就是买房车。那一直是我的梦想呀。能开大车，然后你走到这个道上，你就看着两边的车叉叉叉来超你，挺有意思。他们是为了出去之后还要再回来，还得回家。咱们家就在车上，所以慢慢的到哪儿就可以停哪儿就是。竞速飞行啊，定点飞行啊，速降啊，双人伞，这就是下午我们要体验的双人伞。它比降落伞只多了2个小耳朵，多这2个小耳朵是为了，因为它的滑翔比是很高的。一般是下降1米，前行8米，所以说它完成了一个滑行。我动，
住，哦，旁边一住，待着右手，待右手待多点。现在就借着去各个基地去飞伞啊，一个是赚钱，另外一个适应不同地方的一个能力，然后算是旅飞的这种吧。全国有一两百个那个基地，然后开房车连飞带生活，反正就这一两年的一个目标吧。先看他的 A 组，只要把 A 组解出来，他就不缠了。嗯。然后再检查你的 B 组，然后铺伞的时候呢，把那尖尖拿出来就好了，别让它缠进去。在滑翔伞基地做兼职飞行员，是罗进房车生活的主要内容。每带飞一名游客，大约有200元的提成，多的时候，一天他能带飞3-4趟。然后5点检查，你的腿带、胸带，然后你的风向，然后你的前进的航向，还有一个就是你的终止点。起，好好好，往前跑，往前跑，往前跑，往右边带左手。你停下来，你就把重心压下来，然后他要往左。我是2018年11月学的滑翔伞，然后2019年一直在滑翔伞基地培训，然后把我滑翔伞的技术要练好了，将来我可以去开房车去全世界飞伞登山，一定要追自己喜欢的那种自由生活嘛。不，静姐，我想问一下，是你是怎么想到要买一个房车？是因为好多年前就一个梦想，开着就走。住房车这种自由的感觉，就是让你就是所有的其他的都是值得的。你包括什么洗澡啊，那些在很小的那个空间呀、啊，然后那个所有的那些东西都不是事儿吧？把你的勇气传输给我吧。来来来，自由传输给我吧。感受这个可以带劲啊 ，OK。OK， 现在可以了，好，准备好，好。我脑子里头一直有这么一个该干什么，我是要达到什么样子的目标。现在就在日积月累的把这个滑翔伞的技术提高一点。慢飞，开始慢飞，一直加呀，一直加，加就这样姿势，再加，再加，保持住，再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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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，啊，撑住，撑住。短短两年，罗晋就从一名初学者迅速成长为飞行高手，并且通过了一系列高难度考试。而他对飞行的热爱，却不只是挑战极限。我觉得他就是特别适合我的，没有那种被束缚的那种感觉，用另一种方式实现我的自由嘛。从登山到滑翔伞，追求自由的生活一直是罗晋心中的执念，而房车更加承载了他的梦想。挺好的因为它甜。我一直心心念的惦记的一个，就是说带着父母去圆一些梦啊，然后有房车，这个都实现了。当时我们正好要去云南那边有一个滑翔伞培训，最主要我还带我妈去飞了一趟滑翔伞。我知道我爸不敢尝试啊，但我妈没问题。然后下来之后也是挺嗨的那个，感觉怎么样？感觉特别，有点动心了啊！在天上跟我说这个感觉很好，有点动心了，好放心了。朱老板今年几岁了？
70吧。70岁，哎，恭喜恭喜！黑太狼双人伞安全降落，谢谢大家。我爸那天还特意跟我说，哎呀，我一直以为这滑翔伞就是从飞机上跳下来那种，结果一看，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后来就在云南嘛，有山有水，慢慢的逛，然后他们待着也是跟度假一样。那我可以带我妈出去玩啊，是吧？你就在那干活儿，你要赚够我们的油钱。问我妈那天可兴奋了，然后在那问我，我得要问你呀，到底有多长时间啊？我觉得，我说一个半月，我妈都不觉得很长。那就咱就从新疆，然后再转西藏，然后再到云南。嗯，上一次是不是带她没怎么在云南玩啊？你去忙你的吧，我带他们去转了。该赚的那些，好吧，五线湖啊，以前觉得房车这种就是一种遥不可及的一种梦想，现在我就是觉得时间太短了，没带父母玩够。然后我还跟我爸约好了，我说休息好了，等一两个月、两三个月，我说我再接你出来玩。结果，我觉得我都能很好的接受这个死亡的这些事情。其实生命是很脆弱的，所以我们才要越加珍惜它，所以我才应该趁着我现在还有能力，我就去做我想做的事情。看他们那个就特别，对，这个属于卡米，就是旋转，头在中心，用腿开始旋转，旋转，旋转。房车旅费的生活仍然在继续，但在放飞梦想的路上，罗晋有了一个更远大的目标，翼装飞行。腿打开有多大，手就有多大，嗯，好吧。在整个倒的过程中，记住要抬头啊，不要低头。OK， 稳定的。跳伞我也体验过了，然后呢，现在就是说要进阶，去拿证儿。拿完证儿之后，你跳够了200跳，然后就可以去学翼装，这个也仍然放在心里的梦想吧。反正我前边好几十年就是跟普通人大家都是一样的，然后经历了结婚生子，然后工作，朝九晚五，还做过家庭主妇，单亲妈妈自己带孩子也都经历过，直到我给了自己一个机会，当时就是登山，还是那种自由的感觉吧，就觉得让自己重新建立了一个活着的认知。一些所谓的荣誉，别人对我的看法我不在乎，你不管你是把我抬得很高还是对我很有看法的那些我都不在乎，然后我觉得这样很轻松，可以做任何事情，包括我以后开房车，我可以去卖咖啡，我可以去卖点心，我可以去带人双飞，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觉得这才是真正的自由。